今天阳光出奇的温暖啊！哎，好漂亮的壁画。这个真的是很艺术哎，黄色也做的这面墙壁啊，漂亮漂亮。这个色彩应用的这个出神入化。这样开车从这里经过，骑车从这里经过，哦，这边墙壁就很吸引人。你怎么什么时候的这个墙壁啊？因为以前经过没有看到这边彩绘的墙壁。哦，这边还贴瓷砖。啊，我看到了，哦，原来是小林国小啦！啊，谢谢谢谢，哎呀，真的。哦，哎，我之前来过。那个小学我也去参观哦，你看看，真的好漂亮哦！哇，焕然一新哦，不同于往昔哦，好艺术哦！那讲到小学呢，我们台东那个丰原国小哦，它那个也是盖得很艺术哦，很漂亮啊，好像是有那种那种地中海我白色的墙，然后蓝色的哇，就是很，还有那个造型啊，窗户啊、门啊，都那个感觉都跟以往的一些建筑都不一样。它是变成一个很著名的那个地标景点的地方。这个也是我们小学哦。哦，还有牡丹也是一个彩虹的那个楼梯，有没有？我常常每次那个走，回台东的时候，喜欢走那一条道，好像是我忘记几号线道了，200还是？Anyway， 很漂亮，那牡丹国小，我常常去。啊，说我们小林国小，嚯，有过之而无不及了哈。看看，哎，你看那个司令台，对啊，也是彩虹哎，漂亮哦，真的是哇。我们往上走吧，这个上去我们不会打扰到学生上课。紫薇，本校设立150年度要求考试建评优等。不好意思，拿到。没关系，你是我主任啊，主任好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这我校长，好，放下。以前我有来过我们这个学校，大家有见过我吗？是啊，我已经不久没来了哈，大家都长大了，都更漂亮了。那大家想要听我唱歌还是听我讲话？要唱哪一首歌？啊，是啊，要唱是哪一首歌？你们喜欢听哪一首歌？啊？哦，校长，这个是我们所有的。全部1年级，幼稚园的举手，1年级的，1年级的，几位啊？4位啊！哦，你好，对不对？那个我们有4个呢？对啊，2年级，2年级的，2年级的。2位，哦 ，hello， 你好，2位啊，哦，这个，青梅竹马哦，那我就想说，我街头艺人呢，晚上演唱所得哈，虽然不多，但是我代表一点心意，就是把它捐出来给各位朋友，各位我们小朋友啊，买点面包哈，好吃的点心。或者是营养午餐要加点菜都 OK， 好不好？好，谢谢我们一起谢谢沈大哥。
大哥的爱心，其实校长呢是从小听沈大哥的歌长大的。但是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那一首《小林之歌》。哦，小林之歌。是，专门为我们小林做的那一首歌。弯会起一条路。好，那今天我就跟大家一起唱这首歌好不好？会不会唱？为了记，我也是很久没唱了，希望有这个机会。谢谢沈大哥，谢谢。第4年吧，来3年的时候，把它整个外面那漂流木也都拆掉了。你记不记得以前都是那个漂流木，然后灰灰暗暗的，然后我就把它拆掉，然后结合我们平埔的一些图腾。虽然小林很多学生都不见了，然后现在人口也变得很少，但是我们还是得了很多的教育部的大奖，像这个，这是教育部的大奖，对阅读推动也是很有成效。阅读推动是阅读哪一方面的那个？其实阅读就是很广泛，然后我们比较特别的是，我们把走读小林，就是结合平埔文化，让孩子去了解平埔文化，然后了解我们在地，像我们这边有这种姜黄，有这种鸡脚翅，给个起，有一条欢喜来开比，给个起的花，水通花。哦，给个起的花。对。做词你做的吗？当然不是。在国小里面也很少，这是书法大师，还是他自己的直接写的。哦，他的墨宝。对，直接写的。墙壁上题诗。对。然后古人都这样子哈。对，然后我们整个校园的特色建筑呢，它是用天空之城的概念。天空之城，天空之城结合到对，结合平埔话。然后那边就有种我们的这样立系给到有画的姜黄。姜黄给当地。对。还有手工的那一套。对，这样是我请那个地方的耆老，来从我们的囡仔食育教育，认识我们平埔的一些植物。老师台语讲得很。我是校长。校长。还好，其实我是外省囡仔。是，对。所以这边有没有那种他们平埔族的文化这方面有没有教导一些？有，我们的校本课程1个礼拜至少有2次。是，对。到语言呢，平埔族的语言很难找回来。对，他现在对平埔语言比较有在教学的，大概只有那个台南的吉贝爽国小，但是我们这里没有这样的师资，所以我们就是从文化部分，比如说歌舞，歌谣，唱古调，还有舞蹈，接下来还有我们的手作，比如说我们现在开始一些竹编艺术，然后再加上比如说平埔的十字绣，我们大概就是朝这样的方向去做。另外，可能我们到时候会用姜黄来做染布。对，就是结合在地的一些食农，然后一些手作的课程。所以虽然是语言不见了，但是根还在。对，其实。我们知道平埔它很早就汉化了。对，像我阿嬷也是啊，我阿嬷就是满洲的平埔族。那因为已经汉化了之后，所以过去的语言也都不见了。但是我们从古调，但古调它大概就是比如说祭典，或者是一些比较重要的节庆，或者是婚丧喜庆的时候唱的一些古调比如说或者是要去外面耕作，上山去耕作的时候，有一些激励人心的古调、古谣，我们的孩子都有学着唱。那我们是请地方耆老
他们来教的。哦，就是跟大马虎团，您做你的棍标，大马虎团我应该在拍过，有拍过啊。对，我们就是请他来传承这一部分的，对。因为我们学校的老师也都是外地来，我拢不是外省人，可是汉人嘛，汉民所以比较没有办法在这一方面多做琢磨。不过还是做一个传承。像这些花什么。都是今天在跳舞啊，今天在跳，参加业绩呀。对，参加业绩，全部都是。对，这是老师跟小朋友一起画的。老师跟小朋友一起画，对，因为我讲好久，这个画的所有的这个作品啊，都是很有特色啊。是你们请那个艺术家来画的，还是原来是老师跟学生？有些是请艺术家，有些是老师跟学生，因为老师跟学生画要花很多时间。那我们有些经费的话，就会请。艺术家其实这围拢是用我们的小朋友来当 sample， 所以你得把它好好画不？这东西我的囡仔穿着我们的传统的服饰，所以我们的彩绘你去别的学校是看不见的，对，会不一样。它这个是英文教学，对，教学。对呀，其实这个是帽子嘛，帽子嘴巴，对，这个是学生签名，他们有参加就是。对，有参加的就签名，对。啊，好厉害啊，好可爱。都所有学生都在这里。有些已经毕业了。学生人数都很少，刚沈大哥你有也知道嘛，我们一个班级大概两个，最多7个。那我们学生如果要去参加体育竞赛，像篮球的班，对，篮球要最少要5个，还有候补的嘛，对，板凳球员，也排球至少要6个，棒球的话要9个。我是学体育的，所以我都非常了解。你学体育，你是手球。难怪也没有办法，对啊。那可是这个滚球只要2个学生就可以组队。那一般我们国小都是3个一队，从1个、2个、3个都可以组队去比赛。所以对小林来说，因为我们的学生人数太少了，所以我们就推这个法式滚球。你家也在好你找回那个小时候的美好回忆。他从那里爆竹啊。对，这个就叫做母球嘛，咱个 country， country， country 了，咱2个人比赛，看什么人呢？距离那个母球比较近。哎呀，好厉害！哎呦，蛮重的，这个小朋友拿得动吗？没问题啊。对，来，靠近他就对。哇，你看，耶！这就是我们的故事。哎呀，然后再来，越来越近就对了。对。啊，可以碰到球吗？可以。说好你很近，对不对？想要把你打掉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有时间可以靠近。看一下，本来在这里，对，然后你现在变成我比较靠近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碰到球是算没关系，对，好像你比较靠近，我更远了，对，所以你可以再丢，尽量靠近它，然后我再丢，在那边看一下，好，一样在这边吗？对，它本来会有一个圈圈，然后接着啊，你要进哪里？对，现在你还是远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再继续丢，你就可以下面高枕无忧就对了。对，这样我碰到你了，没关系，我们2个都很接近，对，那就如果因为你已经没有球了嘛，我没有球了，那我还有1颗球，对。你怎么会靠近我？哇，那么准！没有，我本来是想要靠近他的。我以为是你要跟着我这个。对，那这样子我们大概可能
这两个来比，对，这两个。还用尺量吗？对，我们到时候可以用尺量。那我们有没有把尺带下来？比如说你比较近这个，你就得了1分。好，就这样。哦，那如果是这一局就是我得1分，啊，我就没有分数。是吗？是的，对。哦，哎，老师，我有没有那个慧根天赋？非常有，非常没关系。他是我的那个报道文学老师 ，OK？ 他最搞木。这个蛮有趣的，然后可以，因为学生可以很快入门。哎，我这样跟你玩一次，我就很开心了。但是当然了，你要去外面比赛，要拿到更好的成绩，那个准度就很重要了。甚至我们的学生哈，你的球很靠近他的时候，我们的学生有办法用他的球从那个地方直接把它打掉。哎呀，还有我们的学生已经练到可以把很靠近目标球的球打掉，然后打掉就变成你就跑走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球就会很靠近。它当然还有很多的技巧。你要，街头艺人。大家辛苦吗？看到我们很开心，很期待哦。这是我的新节目了，上次来是88风灾那个沈哥好久不见，第一次来，然后后来又是宝岛夜大，现在我的新节目又要开始了。所以我第1集我就跑来小林村了，你看我多爱大家，多爱你们。从1年级到6年级。在我山村有一个地方教过我们，所以回家的时候就会去，还蛮喜欢的。一条不同的河流，它像是母亲般呵护着我，让我有自己的童年和自己的根。在中央山脉的森林中，有着一个不同的部落，不同的语言和不同的肤色，和自己跳的小米酒，唱自己的歌。弯弯小河流就在故乡的山里头，静静地陪我无数个春秋，带着无限的思念，带着浓浓的乡愁，日复一日慢慢流到海里头。累了一天，终于可以休息。好，这个是我这次回到小林村住的这个非常特别的民宿，非常的宽敞。哦，来，你们小心一点，我先关门。OK， 这是浴室。哦，这个是2张床的。
就是竟然房间的感觉就是很一点湿气都没有。咱哪去住迄个我饭店啊、民宿啊，外表起来足水。哦，啊，因为木头的东西用了很多木板，那个刚才那个大细的，那个感觉啦，啊来这边，这样这里打开来，哦，夜色非常的很安静啊，干干净净的，所以好喜欢。就清气，不是说很豪华，但是舒适干净就好了。哦，真正我那困了，我那大哦，没睡人平安。哦，上重要代志，这目睭嘛保养一下。VIP 来啊！哦，无共款哦，无共款哦，坐汽车哦啊！我跟你讲，我是为着你看的呢。安尼哦啊，感谢嘿。啊，那你干嘛？唔是。我是讲我要来遮，我骑汽车，要甲你去钓鱼啦。哦，你知道？啊，我拄仔要去，我今仔拄仔休困。哦啊，我真正捌去呢。哎，哦，你今仔日。时机拄仔拢达了着。哦，讲到钓鱼人起来，我唔是甲各位报告过，讲我有史以来吼，收视率最高就是他帮我创造的。3分钟打败我一只鬼头刀。收视率1.61呢。真是哦，你怎么看这一开头？1.6也在几个电动，你知道？安尼哦。我使讲我真正甲你感谢啊！迄个咱的虾啊吼，真是爱掠掠啦，杀去。啊，这阵仔虾啊歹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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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球队，啊，那边那就两手空心，那总不能说带香蕉啊，带那个饼干上去。我见我自然就放来，用挑鱼，我这买，包括买菜这。一抽就这。啊，你好。哦，事不宜迟。好。哦，安尼我收收咧。好好。啊，款咧。好，啊，我来款咧。华东。好。好。出发。必杀鹅就是你家。哎呦！够要未啦？啊，够。哦，你不会说为了拍片，先把那个香蕉把它弄断吧？这是风吹长去的一把，啊，是吹长去倒落来。哦，我以为是，你看看有没有？
这个为了拍片，然后就把阿罗灯呢，后风，那不是后风吹哦，啊，伊先动就对了，先动，哦，讲新妇啊，你就倒落啊。几斤哦？几斤？咱唔免叫遐济呢。啊，一句啊要互你3顿。安尼专业无？安尼专业的啊？安尼有通过无？啊，通过啦。我下都拢通过啦。哦。啊，即马菜人你换咱家己摸去吃点。啊，家己摸去吃点啊。对，哦，了解，赶快换。成功，到了，到了，啊，咱拄仔金奖挂掉啊。哦，一个必杀饵足重要。我的好朋友，我杜甫。安尼好。是啊，为遐行入去？这唔是这是姜黄啊？这姜黄。哦，这只无。这无。咱话阿是狗啊？大哥，到位啊！咱的必杀饵就是这。my friend， 有没有搞错？咱都那个叫 OK 呢？啊，你是说再来讲，什么？咱的必杀饵，这是福寿螺呢？啊，这每一条狗啊，这福寿螺。如果咱的必杀饵是这，啊不是这，是这，是这，是头这，你大棍是这狗的头这，对。哦，我呢吼，迄个钓遐钓遮久啊，唔知讲哦，咱的狗遐种所在还有大棍。有大棍啊？那可能你我看，真袂够的啊，足济的啊。是哦，是啊。加！哇！小心点，还有，加必杀饵。啊，够。哦，这一挂就有了。有啊。啊，娘喂，那么厉害！加。海底捞针，这个是水肚滚吗？这有大棍，不是沙大棍。这等。啊娘喂，那遐3Q 啦，这是名模。名模。叫起来甲说哈喽，甲说比较多声者。好 ，Give me five， 成功搞啊！咱的秘密钓成功啊！哦，你讲这有啥秘密？内底有草鱼，河流，台湾钓，3种鱼啊，拢有。哦，啊，你就是咱的金奖，就是要来这整的。必杀饵。OK，我金奖哦。搁一个必杀饵就是龟仔手。哦，这龟仔手哦。龟仔手的虾啊。龟仔手的虾。食饭的狗上爱食龟仔手，包子不要来教恁钓看卖啊！好。这个是了，记的无？哦哟，看到这我会摆起来啊！阿哥金姐。你捡钓鱼的啦，金刚狼啊，金刚狼，金钟狼，金钟街啊，就是金刚狼，对，叫金刚狼啊！我的必杀饵跟公鸡都有，那你的必杀饵呢？我的必杀饵在这边。龟仔手，你讲这？这手，这迄种呢，龙须菜呢？对。你快试哦，你别办了，板条啊，唔是手哦，板条啊，高条啊，高条啊。哦，你的必杀饵。必杀饵。我跟你讲哦，安尼好。兄弟俩，我们不遑多让，我们就开始 PK 了。好，你用龙须菜叶，我用我的金刚胶。香蕉。好，啊咱你要选对一捆，1捆。我就1捆。好。
我们边昆冷咯。好，赶紧整。OK， 收到。我来咬给你看。哦。哎，注意啊，咬给恁看。我来咬哦。你这平埔族的台语哦。哎。咬哦。这有一个 Q 字嘞。咬，我是讲咬给你看。这个咬哦。咬哦。啊，我知，槟榔就是用咬的。哎，对。咬的就是啦。迄老鸡吼。啊，这就啥呢？哎，天龟。哎，天龟拗做两拗。哎，两拗，我搁甲对拗。对拗。三拗啊。三拗啊。安尼，甲猪肉同馒头啊咧。什么馒头？像迄老叶啊，咱咧包槟榔安尼啦。啊，哦，甲卷起来。甲卷起来。啊了呢？安尼甲咬来就好。咬来就好，唔是咬咬来。哎，咬来就好。哎呀，是这样子啊。哎呀，我们这边的草也是跟那假槟榔长惯的。对，就这样子。老鼠啊，这样它就会来咬了。哎，它就会咬了。我看看你钓得到钓不到。好。哎，我也很好奇。阿龟。给我出去了哦！哦，要出去。安尼咯。安尼就好啊。哎，安尼好。哎呦，弄起就高。高。啊，无掉。这么强。哎，无掉。哎，没有。吃光了。哎，无味啊。哎呦。来，过去盖。过去盖。好，那是龙须菜。哎。拿这个拿这个小袋，3到台湾。哦，向坤。安那钓咱的大刀鱼，好哩。嘿，来，我的香蕉呢？真的。好，在旁边，我用香蕉，好，香蕉比大鹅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 PK。哎，这里哎。走。好不好吃啊，兄弟？他说哦，好棒，就这样，先洗哦，好棒，耶，好好吃啊！刚走还在吃，好，没问题。阿哥今天，拜拜，上镜头了哦。好，回去了，我继续。好，现在1比0哦。1比0。哦，现在暂时台湾香蕉调到台湾雕。错了，吃掉，掉，出的，哎，干打，啊干，出的了，兄弟啊，飞疯了！
大应该安尼了看。哦，你总爱我等的哦。我有机会啊！换你啊！偷懒吊死。对，要争取时间，直接把钩子勾我的香蕉，哦，让它输入，自由落体慢慢下沉。嘿嘿，慢慢来啊啦！我真的，哎呀，你到这样子也袂钓着哎呦，对不对？慢慢落去，你好慢慢落去，快钓无？快钓！嘿，我鱼都袂落去啊，就只你水啊，就你家冲啊我。哦，只冲啊！你的龙须菜还较加油咧哦，你看哦，我今朝看看那个。啊，这个叫识时务者为俊杰，见风转舵。完了用讲免，我会免。今摆嘛是你个看卖啊，我一会我为了要避开那个小鱼，所以我用比平常大1倍的。看你有够寸无？我甲刀搁甲放在内底。你饭面有木龟？讲着。好吃哦，这把它好吃呢，好吃哦，大家哈，很不客哈。好，要开始了哈，开始了哦，加油啊！那么远吗？拖！我。OK。我。哎呀，跟我一样台湾雕啊！哎呀，你的龙须菜它也吃哈？吃啊！哎呀，厉害呀！我那该吃爽。安记记你看伊只巴婚姻色，够水，这只公的哦。公的哦。你看伊巴肚无？有哪些？哎呦，美哉了抱歉，哎呦，哎呦，现在真的，我去擦掉安尼，平手，好，我嘛钓着啊，钓着3只，你无在讲我3只。迄个吃啊！我正大的3只，你把迄螃我。我吓一跳，我怎么这边有比目鱼啊？这不是山岛人的啊！我等你就抓我吧，先说别，你点咩安尼嘛？抓鸡啊，台湾椒。抓鸡。你抓搞个给别酒杯啊！咱客啊，你看看抓鸡就钓开，我讲这是酒杯。中了！又中了！阿牛台湾雕啊！我桂鱼啊！几比几啊？我是1，你是多少？2啦，3啦，3比1啊！哎呀，外来客小落后。我在脚不对时，靠边。这大骨的时候要钓几尾呢？这线线啊！哎呀，又一尾了！哎呀，我3比1了！哎呀，加油啊！你怎么那么厉害？
好，银宝，你要我说说嘞，我说喂，我来讲，哎，3比2啊，哎，我比你对哦。好。我掉了，银宝，哎，3比4，就告别这个你的小野堂。好 ，OK。没有，还有什么洞啊？没有，就是大海捞针。对。哦，还有我们就是我们齿列要多长啊，然后我们那个水车怎么转，这个很重要。哎，这尾刮刮到了。对啊，那个是看摸摸哎，你心里有鬼啊？有嘛？是耶。等一下检查是你要往对，你要主观进口啊。他管家的，你要主观进口的。哦，小哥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弯杆。